小面窜了进来，但是床底被我堵住了，它进不了床底了。小面就很奇怪，它一边想进屋吧，一边又特别怂，进来之后就到处躲，然后还非要进来。红薯也是一脸懵吧，怎么来了一个这么大的宝宝？大家好，这里是干物猫小圆，欢迎收看小猫育儿成长记。现在是育儿出生的第25天。你们还记不记得上次在医院看到的那只小黄猫叫豆腐脑？当时豆腐脑也是25天，跟育儿现在一样大。虽然育儿的体重早就超过它了，但是人家看起来就是年龄稍微大一些的猫，而育儿还一脸奶相，总感觉它发育是不是有点慢？感觉红薯对其他猫还是蛮友好的，如果别的猫对它没有敌意，那么它也就没有敌意，直接就躺一起了。小面还懵逼着不知道怎么回事。现在就是红薯的抵抗力比较差，它身上有一点轻微的猫癣和毛囊炎，我不太敢让其他猫进来，怕传染。这个产后真的是需要各种大补，什么好的都给它吃了，还是抵抗力那么差。但是红薯很坚强，它根本就没表现出任何异常，还像一个活蹦乱跳的小猫咪一样，比它的宝宝还活泼。它的宝宝就是吃了睡，睡了吃。红薯特别喜欢玩跑酷、玩玩具、玩孩子。面面真的是人猫无害，他现在在这个里面就给红薯当枕头了，红薯也一点都不排斥他。交际面，怂就是你的生存之道。育儿呢，在哪里跌倒就在哪里睡着。红薯呢，生孩子如果不是为了玩，那将毫无意义。外卖到了，女儿对门铃声也有反应了。嘿，红薯，压到你宝宝了。可怜的育儿，令育儿窒息，这畸形的母爱。育儿都已经会反击了，会咬了，会咬人了。不对，这是咬猫，咬妈妈。红薯，你可轻点，到时候育儿长大变皮了，就该找你报仇了。你干嘛？你要生吃小孩吗？我给大家表演一个生吃熊孩子，生吃小芋圆熊，小猫熊。你这个做发型不能这么暴力，红红，你干嘛？啊！看你把你的宝宝弄成什么样了？怀疑猫生了。
感觉育儿的怀疑猫生，我为什么有个这样的妈妈？造型还是自己做比较靠谱。妈妈的审美总是跟我们不一样，对吧？近距离观赏一下小鱼儿的新发型，这回不是大背头了。就是本来之前想拍一个刺激小猫排便的视频，结果红薯根本就不给我机会来人工刺激，它去舔的特别勤，以至于我几乎没有见到过育儿的排泄物，特别的舔干净，没事就抱着一顿舔，一会儿又给你宝宝舔掉地上了。往这边来点。舔到你怀疑猫生，有这么凶？现在是育儿出生的第26天，我们来称一下体重。的体重最后是449克。